你不要推我，好冷。有在拍吗？有，现在叫做大雪，不叫做暴风雪。我们今天下了好多雪啊！停了，台湾特派记者，快点！哎，这是 Sam 特派记者，快点！现在交给特派记者，台湾特派记者 You Kingston， 照一下，我旁边的树。哇，我快要受不了了，风太大了。哇，好智障哦！快关门！他怎么跌倒？他怎么这里？喂，跟你说有啊！哇，好经典哦，学长！跟你说你，爽了！哇！有拍起来吗？有啊，现在还在拍。还在拍。你们这拍哪一个桥段的？我拍什么桥段啊？我在拍电影啊，《三重历险记》啊，3次的分享。哦，对哦。好玩哦。哦，没电了。Life is like so fun.